第一面来到澎湖，我有特别请讲吼，我要来了解吼，咱遮的医疗的迄个情形。因为咱较安怎发展，健康有哪是上界重要嘛？若总讲无好的医疗资源，也是无好的后送的迄个交通的迄个设备，其实咱澎湖的乡亲其实嘛，拢人心惶惶啦。国际智慧绿能观光医疗岛，更较好，对不对？更较好。若要达到这个目标的时阵，咱遮医疗资源一定要有够。换一句话讲，咱毋是干那要单纯解决澎湖乡亲的就医问题，嘛毋是要被动解决人来遮佚佗发生医疗问题，了后要怎处理？咱看会当，互国际观光客要来遮就医，要来遮佚佗，都是甲观光、甲医疗、甲结合做伙。但未来啦，我们应该要更积极性的去朝这个方向去处理。所以若要达到这个目标，除了有好医生来以外啦。另外就是讲医疗资源要整合，比如讲迄个三军总医院，甲咱属立部立医院，看免整合，就是讲美容、体检，搭配咱的观光的行销，这个值得我们去讨论啦。另外呢，感谢咱陈县长的支持啦，就是讲我有一边坐这个高铁。那也有民众跟我陈情，希望讲咱澎湖东西极迄个廊道会当禁渔啦。但是我是同意陈县长现在的规划，大概有几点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先禁止抵刺网的捕捞啦。那第二个呢，这个鱼这个回流生物来到这里的时候，当然要让我们澎湖县的渔民。用传统的方式因应季节去捕抓啦，然后慢慢逐步的，看咱观光发展到什么所在，大家拢趁有钱，趁到偌济，大家有放心讲好，我无掠鱼啊我无掠鱼啊来趁观光财，比掠鱼啊佫较好趁。那时候我们水到渠成来做，这点请陈县长。会当甲县府团队大家当配合，互咱澎湖的观光资源拢会当充分发挥伊的效益，互伊真正做一个观光岛，好，多谢大家，多谢。